有没有？有没有开始录？好眼睛，太漂亮。怎么样也飞不着。也许有一天我骑上飞了边，我飞上了青天，才发现自己从此无靠。每次到了也许安静的时候，我头顶高不高？我怀疑是不是只有我的命运要变得更好。哦，这个水蓝买的，谁买的？外婆。哦，漂亮。没有，过去也看，过去看一下哦，过去耶，过去耶。我跟你几个人呢？你们好不好？世界是如此的小，我们注定无处可逃。当我潮汐有些暖，当我决定为了你的一切悲伤，生活的压力比生命的尊严哪一个重要？我是一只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呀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一个我的怀抱，这样好久算不算My God， 我是一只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呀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好久算算还好。我是一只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不高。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这样的要求算不算等一下，我照一下，我照那个，照一下，照这个。有看？啊，关掉。有看？可以关掉，不有然看？它会一直录哦。我哎，它还在录哦。你看，按下去，它红色按下去。你就不要给，你就
就不然不能上网哦。我要，我也。